货比家家，我是伟家。这一期节目跟大家开箱球鞋。那么这一双鞋子呢，其实在前一个星期呢，上一个星期呢有发售了，很多朋友呢在网上面有买到。好，看到这个这么漂亮的一个蓝色的鞋盒，你就知道它是 Nike SB， 看到上面写着了，那是 Nike SB 的什么鞋子呢？就是这一双，好漂亮，这一双是 Supreme 跟 Nike 联名的 Nike SB Ghetto。那这双鞋子其实很多人持保留的意见的，有的人觉得不好看，因为它的鞋型呢太复古了，觉得啊怎么 Nike 跟 Supreme 又出这样的东西啊，上一双的老爹鞋不就倒闭了吗？难道这要倒闭吗？这鞋也是一个倒闭的鞋款吗？那我觉得还是见仁见智了。喜欢的人呢觉得啊好好看啊，很复古，很好搭配，不喜欢的人觉得哇好bomb啊。什么叫猴包呢？节目最后会给你解释的。那如果你喜欢我节目的话，记得关注我的账号，给我一条龙，给我一点点的支持，谢谢各位。其实这是一双足球室内鞋，室内足球鞋应该说是室内足球的运动鞋。所以你看到呢，在它的鞋底这里啊，它用的是生胶底哈，非常的运动。而在整一个鞋面上面呢，我觉得用料也是比较漂亮的，整一个做工呢，整一双的做工呢是比较令人满意的。所以如果你可以用899的这一个发售价买到的话呢，我觉得非常幸运。但是我没有买到，这是我同事买到借给我拍的。炒价也不贵，二级市场好像加100-200左右就可以买到了，那你可以去看一看。那说回这双鞋子，其实上面还是满满的 Supreme 感的，譬如说你可以在上面看到很多的 label 啦，哈，这里啦，看到这个一个小标签啦，然后挂牌这里呢很明显写的 Nike SB Supreme 啦，包括说鞋跟的后面写的 World Favor 啊，这也是一个Supreme 非常 Supreme 的行为哈。鞋舌这里呢也会有 Supreme 的刺绣啦哈，在 Nike SB 下面了。那在我们鞋垫，我觉得鞋垫是最好看的，鞋垫这里呢哈有一个Supreme 的一个字样的一个拼接哈，好帅。而且呢这双鞋子呢，它的底部这里呢也是用到了 Nike SB 的 Cushion 技术，所以缓震上面呢应该还是不错。不过因为它的鞋跟比较低矮，所以如果一些身高不是很高的朋友在穿这双鞋子的时候呢，可能你就要注意一点了。整一个鞋身上面的皮质用的小牛皮，所以在奔跑起来或者穿着的时候呢，应该感受会非常的好。那么最后呢，也会给大家上脚来搭配一下这一双这么复古的啊室内足球运动鞋啊，跟 Supreme 的联名，究竟效果会怎么样？最后的时间会给大家看一看。那么这一期节目怎么好像这么短？已经说完了吗？当然没有了。接下来呢，还会给大家分享一下最近我入手到的一些 Supreme 的单品。在广东其实天气还是非常热，所以我们还可以穿短袖一直穿到11月份都没有问题。所以最近呢我也收了几件的短袖 T 恤，这一件呢是在美国的 StockX 上面买的，6月份的时候 Supreme 夏季最后的几款隐藏款的T 恤啊，这一件是我最喜欢，黑色的一个面料蒙娜丽莎，然后上面有一点点破碎这样子 的图案的感觉。这一件好像当时是800块钱人民币左右买的，现在在国内好像卖的也是这个价格，所以并没有便宜到了，反而是等了差不多有3个月的时间。这一件 T 恤我很喜欢，然后还有这一件这一件是我好像是上两个星期在上海的时候买的，在新乐路那一边 Nike Lab 对面有一家买手店。那么我本来我进去的时候呢，我是没有打算买衣服，但老板实在很好聊，我就买了这一件，是在秋冬的时候第一周发售的这一件，好像叫 Still Life 啊， Still Life 的一个静物啊，静物的一个油画 T， 上面面包啦，桃子啦，这一个颜色是比较贵的，现在好像有一点点像粉红这个颜色，现在好像是1000块钱人民币，这个是中码的。然后周边的话呢，还买了一些我可能会用在摆设上面的小物件。那首先要重点推荐的是这一个，哎，这是一幅画吗？不是啦，这是 Supreme 在今年的秋冬单品发售之前2天买下了纽约邮报的整一个头版的一份报纸。
不过呢，我刚才说的那个买手店老板呢很有心的，他自己用一个框把它框起来，然后整一份就卖300块钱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，所以就把它买回来当画挂在那里。为什么我觉得这是非常值得入手、值得收藏的一份周边呢？有几个原因哈。第一个，我觉得这是 Supreme做的非常棒的一件事情。首先要说的是纽约邮报，大家知道吗？可以到网上查一查，它是非常支持特朗普的。那大家知道其实 Supreme 是反对特朗普的，所以为什么 Supreme 要在特朗普的主阵地哈的主场做这样的头版呢？其实你懂的，这个行为就非常的 Supreme 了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定要买的，很有意义的一件事情哈，一件周边。那除此之外呢，这一个商业行为呢，我觉得其他品牌真的没办法再去模仿了，一旦模仿就是抄袭，所以啊，如果你还可以找到的话，我建议你入手，如果你还喜欢的话。那除此之外呢，老板也非常好聊哈，他就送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弹力球给我，好像是不知道第一周还是第二周啊，秋冬的时候发售的一个赠品来了，弹力非常的不错，我觉得很好玩。那就这几样东西是我最近收的。好，那最后的时间来说一下一开始说的猴包是什么意思。其实猴包包这个词呢，在广东的年轻人口中呢，是好像这十几年之间呢才流行起来的，以前好像是没有的。以前我们说一个人啊好土啊，我们会说哇好靓我嘞。那最近这十几年呢，可能慢慢就会说哇好暴我嘞。那暴是什么意思呢？暴就是土的意思。所以如果你身边有人说你好暴的话，你应该就懂什么意思了。最后的时间我们来上脚看一下这一双的 Nike SB Ghetto， 搭配起来复古的一个裤子是怎么样的感觉。喜欢我节目的话，记得关注我账号，给我一条龙，给我点赞，给我支持，谢谢各位。